近日在全球举行巡回演唱会，最近他正好唱到中国海南，有不少大陆艺人到场支持。而因为精湛演技与精致外貌，被网友封为戏剧男神李现，又到现场参加演唱会。演唱会结束后，还成功获得合照和签名。妈妈事后也发文开心表示：“太紧张了，太幸福了，太满足了。”并透露自己爱了周董22年，从磁带到 CD， 从 MP3 到手机 App。周董的歌陪他度过了青春年少，也陪伴着他成年后的每一个情绪时刻，并兴奋直呼华语音乐是最棒的，杰伦哥是最屌的。贴文在网上曝光后，网友纷纷羡慕直呼真的是追星成功啊。